继续开会。这一节我们请周中站议员总质询，时间45分，议员请。好，谢谢哈。我们主席康议长，我们代理市长许市长所率领的各位副市长、秘书长、各局处所长、各位同仁，萧永达议员，我们电视机前的观众、市民、乡亲、新闻界的朋友，大家早安，大家好。我想时间过得很快哈，一年啊，半年一度的哈，半年一度的总质询又在这里举行哈，很高兴。30几年来，我想我当民意代表就是看到地方落后，我就希望地方我们比较偏远的左南区都能够比较进步、比较繁荣，所以才出来担任民意代表。啊，这30来年。透过质询确实都有一些帮助，所以总质询也是最好发展地方、争取地方建设的最佳的途径。啊，希望今天在座的所有，不管是代理市长或是局处所长哈，都能够好好的接受周中站良好的建议哈，对地方的建设、对高雄的发展都有帮助。好，现在就开始哦。还没开始之前，我想，代理市长，你是我的学弟了哈。啊，我想，你虽然是代理，顾名思义就是过渡跟看守，还好你不是空降的。你地安起户，那这，我看那一几十单，我那十几单啊哈。随着陈局市长，现在陈秘书长，我那十几单啊，在研考会的，我想都很了解。所以虽然你的任期短短的只有8个月。不要紧，美好的乐章不在长，真的很精彩就好了，在精。所以希望你在短短的任期之内，8年，能够有所建设。啊，你再发挥像头的你个安尼，火对着安尼，李顺金预言讲着养生公园哈，养生公园叫做公厕的问题，同样的。我们看南子地区哈，南子地区也有相同的问题，所以我想要等家，你们所领的薪水，也就是耳俸耳禄，都是民脂民膏百姓的税金，啊，希望大家好好的努力，做什么像什么，这代理市长，这代理市长，这局处长，这局处长，这民意代表嘛，这民意代表，啊，我想很重要的。很重要的，就是要谨守行政中立，还有行政公平，更重要的要行政程序，行政诚信啊哈。我希望在燕国市长也是按起户说大燕国，哦，做公格国，哦，做宣传国，都应该改讲兑现，这很重要的哈。我想错误的决策是比贪污还严重。我记一个例哈，我们高雄市好不容易我们争取铁路地下化，上少嘛20-30栋啊。我记得我开始当民意代表，迄阵开个开心梅，第一次政见公办政见发表会的时候，就开始骂25期从化区中博地下道、中山路博爱都不通，后起了个水涌修理啊，哦，那个什么现任的议员，包括汪修胜啊、黄昭顺立委议员等等的。这唔正囡仔还袂做到议员，就开始伫遐乌白骗想，都唔知阮争取偌久。同样的铁路地下化嘛，争取20几栋，甚至有的都延伸不要只有到我们的左营，到我们的冈山桥头。哦，那时候跟李碧贤立委，安朱瑶的用一个啥？因为纵贯铁路台铁分隔了高雄左这个南，等于是东西两向的这些情感，因为铁路平交道很多。司机洞洞底下就平交道，等了火车浪费油料，浪费时间，吸一些废气，这个影响健康、生命、财产等等的，大家都很不爽，所以希望铁路能够捷运化、地下化，好不容易拍掉加十个平交道跟这个什么天桥、路桥，哇，是啊，那用一个高雄市的轻轨环转的那些什么轻轨捷运。虽然没有平交道，
但是至少十字路口几十个、三十个，好不容易的把铁路、铁轨地下化，我们的捷运、轻轨捷运变成什么？就是铁轨地上化，四驱电车，安何不容易？铁路要把它地下化，我们轻轨变成铁轨地上化，在市区设了那么多铁轨干什么？你感觉讲真水，所以我赞成，应该啊，这个什么 C1 到 C14 的我都赞成，因为那些是观光地区，休闲观光的很好。但是你要起哭哎，从美术馆路开始的古山区，到我们左营区的大顺路、三民区议长他们的大顺路，还有那些什么凯旋路等等的，林雅区的那些用地上的干什么？干脆用地下的，要开中央跟地方都执政了。这是代理市长，市长你要看安怎？你感觉个人的建议，市区段还是把它地下化？如何请市长简单答复？请市长回答。谢谢议长，谢谢周议员。如果所有的这一个大众运输都能够地下化，这个当然是最好的。没错，但是我想，这一段要不要？有没有？我想这一个部分，我之前其实已经答复过非常多的议员。那因为轻轨这一个计划，坦白讲已经进行了大概十年了。如果这个时候，我希望在不变更主计划，也就是说不需要再报行政院的前提之下，我们多收集民众的意见，不管是社区或者说周遭商圈的发展，要能够一起来这一个收集意见之后，妥善的做一个解决啦。那我也不认为说这一个在大众运输某种程度的专用路权，这对城市一件发展来讲其实是一件不好的事情，我不认为这样。某种程度的多让大众运输的路权能够增加，降低一点私人运具的空间跟路边停车，我想这个是一个健康的城市应该要发展的方向。市长哈，学弟外公哈，几年后、五年后就见输赢了，慢慢试水的比较好。我想决策没有说绝对是对的，也没有说绝对是错的，但是时间会检证。到底周中站讲的，还是足侪民意代表、足侪乡亲讲的，在市区段的轻轨地下化比较好，把它改地下化，还是你现在维持的要破坏现状的？哦，大顺路的那一些哈，那些宇宙树跟那些印度紫檀多漂亮，你夹落了后我看规个形拢歹。所以我觉得，真的，如果真的能够市区路段的轻轨捷运，从 R10 这个 C15 到 C34， 乃到6啊到37了，能够把它捷运化、地下化，这个是给你建议，不然以后错误的决策真的会比贪污还严重。希望好自为之了。再来我讲几个看个建议。第一个，大家都很反对污染，包括空污，安静大家都在。第一个，下一张哈，我个人是反对原中港污水处理厂在里面增设所谓的污土的处理厂，这绝对该先控制。哦，市长，污水处理厂顾名思义就是在处理污水，结果它里面当然商人是在商言商，有提出想一想543的做法，就讲还要处理污染土壤，有土壤污染的那些处理厂，当然依照条例它可以，但是那些是很没有天良的，水污染已经很麻烦了，再来一个土壤污染的，你运那些污土进来到这个处理厂再处理，真的实在是劳民伤财，他只有在敛财而已，想赚他的钱啊，都没有天良。所以我想师门的也反对，当地的民众是因为还没做还不知道反对，以后就知道了，在以后真的对他们的各方面的发展，在运送的在处理的过程中专业都不够。所以市长你一定要采取表达你们强烈的坚定的意见，绝对反污的信心决心，然后再来有关
审查的时候都一定要严格把关。啊，我想盖好办行到这，跟中央经济部、中油公司，他们的土地那么大，他们的经费那么多，技术那么好，自行处理他们里面受到油污影响的这些土壤污染的问题，不需要委外去处理。哦，这请市长明确的答复。好，市长，请市长说明。好，谢谢议长，谢谢周议员。那我想这一个所谓的污土处理厂，坦白讲，我没有听过这一个厂的。好，那他是因为他还没申请，他是不是对对啊？所以我坦白讲，我还不知道什么污土处理厂。但你知迄阵就袂赴啊。但是我嘛必须要甲周议员报告了哈，中油后进的这一个土壤的污染，要尽速的处理。我相信这嘛是咱周边所有的居民共同的期待。我知，但是伊该处理，可伊的技术人员、土地财力等等的自己有办法。所以这一个部分包含他自己厂区的这个污染的处理，那或者是说要运去哪里处理？我想这一个部分，我们的这个环保局这边一定都是严格审查，一定都是严格审查。市长，我就跟你讲，也许那时候我们都不是现在的这个角色了哈。不过不管怎样，我们政府的立场永远都是坚决的反污染的，不只是空气污染，就是水污染以及我们的土壤污染，但是全部都要环保。那一边现有的五清厂区里面的土壤污染总是要去处理啊。没错，就是请中油跟经济部自行处理就好了哈。他们那么多的人力物力哈，各方面。第二个，我们空气污染严重，去年底胜利国小左营区的胜利国小校庆的时候，全部都戴口罩，师生戴口罩在那边喊，在那边呼这个争取设立室内的体育馆，避免空气污染的时候不能举行运动会，不能运动，不能活动，影响体能各方面。所以我想拜托许代理市长赶快争取胜利国小的室内体育馆，请市长答。请副市长，请市长回答。谢谢议长，谢谢周议员。我想特别是在我们冬天的时候，空气品质比较不良的地区的学校，我们希望都能够朝着这个室内体育场去，这是这几年因应这个空气品质，特别在冬季，对，所以这一个方向我们非常赞成。那另外这一个案子大概3150万左右，差不多3130万左右，这个部分已经跟体育署先提出申请，那他们5月1号也入案要加以审查，那后续我会跟教育局积极去争取这笔预算，好不好？继续争取，尤其现在我们陈启市长已经高升总统府秘书长，他绝对有办法在都帮忙的了。再第三个，南市清风国小新设学校案，我已经一而再再而三的讲了，南市国小是很少在被总量管制的国小之一，但是对面的发展光太子建设就600多户，今年底明年就交屋，明年的学生那边600多户，光一个案建案，其他的就不用讲，真的已经爆满了。南子国小是我的母校，所以校长就特别跟我讲，教育局一直在跟他请他，他们就研究如何处理，也有说什么要新建校舍的，在他原校就是南子国小增设教室，但是那个不是长久之计，你混混混，你投资错误哈，真的比浪费还严重。以前有很多学校，曾几何时，譬如我们议长主席哈，他们的学校以前也有几百、130几班的，啊，起码可能连60班拢无，腰斩。因为光武国小成立之后，你那个这么大丰路上的那个什么振兴国小，就是振兴国小，以前最多130几班，现在可能都存3年半，那些校舍都浪费，
啊，我是很不愿意看到我的母校一样，男子国小等于再盖了100班，结果最后3-5年后，因为清风国小在10年后改了建了，全部麻烦。所以代理市长、许市长，我就建议这个案，因为我们有很多市长候选人都提出来了，市政府也提案了，高科园区已经不够，面积不够，你们已经都设高科的第二园区，就在我们南子地区的附近，桥头糖厂，桥头新市镇第二期，那边可以做副都心，也可以做那些第二园区等等的开发呢，有1000多公顷。你开发完了后，那些人口慢慢的也会增加，啊，你要吸引人家，就是也要有学校，啊，我们清风国小就最好。以后未来的国小这边都可以重新排列组合，譬如我们的新塘国小离的现有的国小都太近，它可以用迁校的迁到新的那些科学园区附近的，也就是桥头新市镇第二期，不必要跟我们南子国小、跟我们那些什么桥头国小、跟我们的四龙国小离得那么近，大家都挤在那边，结果就像我们盐城区的，你说那盐城国小再有一个中校国小，再有一个。其他的国小在那边挤，啊，为了争学生在那边抢，都痛苦，真的痛苦。所以希望不需要再走那些错误的路，我们应该就看往前看，早一点来规划新建新的那些青龙国小，或者请许市长简单答复。请徐市长回答。谢谢议长，谢谢周议员。我想从12年前踏进市政府第一步到现在，我们对于这一个整个执政的态度都一样了。我先回这一个周议员刚开始讲的，我是代理市长没有错，但是代理市长也是市长，我从来没有什么看守或者过度的心态。那我要跟周议员报告，从12年前我担任研讨会主委开始，我们审查任何的学校，不管是新设，是新设学校，或者说增建这一个校舍，都一样。这个我们都会请这个教育局针对未来高雄的区域发展，去做，你要去往后去推估这一个学生的人数，因为毕竟少子化这一件事情是全世界的这一个趋势，但是个别在这一个都会区里面，是不是个别的区域，它因为发展的不一样，有一些是增班，我这样子讲，并不是说我们反对新建校舍，而是说他必须要考虑到，第一个是地点，第二个是未来的这一个学童人口的这一个成长数，你不能只看今年或者过去3年，甚至未来必须要配合这一个整个都市发展的状况。所以其实高雄市政府内部也主计处一直有协助教育局在做这一件事情。对，市长你讲的就很好，我们已经评估出来了。南子国小已经把从107年到111、112年5-6年来，未来的人口一样，学生数都是稳健的增加。啊，你知道现在用移拨的强势移拨到其他的学校，这都不是办法，因为南洋国小一样会慢慢增加，因为他那边也是有人，有那些地区在发展，南子是未来发展的。人口都继续在成长的地区，对，市长，所以我的建议，你不会跟做好规个评估，做好评估，因为我们这些高雄南子区刚好是县市的，我们高雄市除了纵贯铁路分隔东西的这些感情之外，原来高雄县跟高雄市，我跟大家讲的，就是这些你还要努力认真的，你这研讨会主委会，很多无形的。无形的，因为那个铁路铁轨是有形的，另外一个无形的分隔就是原来的高雄县跟高雄市，它有一个界限啊，但是那个是看不到的界限，无形的，但是大家都觉得有分隔，还是有隔啊。这个学校就是在这，我给你建议，给你讲的，应该要有宏观跟整体规划的观念。对的，所以我刚不是说那是南子区，那是桥头区，没有，不是，不会安尼分啦。
哦，我跟周院长不会这样子分。我刚其实讲到一半了，主计处其实都有协助教育局在做一些未来人口数跟学童数的这一个评估。然后，而且我希望不只是这样，每年要滚动式的做检讨，配合地方未来的发展。就讲这个部分是不是未来的桥头新市镇，未来的这一个第二科学园区，好。配合这样的一个预估，其实每年都要去做滚动的修正，这样子才会精确。市长，我就拜托你，你赶快好好的这个案，因为他打入本席的真的是不大负责任的，啊，没有眼光的，没有前瞻的，没有宏观的，啊，我拜托你再重新再评估，哦，这个应该早日来规划新建，哦，这许市长就麻烦你，第四个案哈。就是我们的捷运，除了红旗两线之后，第三条黄线来，不止黄线，以后可能绿线啊、什么极线啊，或是这个什么橙线啊等等的，都会有很多很多条线，跟台北市一样，因为我们要往北延伸到我们的台南，当然应该往南也要砸到我们的整个。屏东最好的还是坐捷运，不要坐那个高铁。市长，俺虽然高雄市，但是俺看我那看北区，你有那个爱个屏东关哦，迄关长你也讲到吼，无需要干那争取高铁，高铁也要贵死，而且去的只有一站呢，到屏东站。你如果能够捷运到屏东以后，他。屏东也会有捷运，而且是几十站啦，屏南也有，屏北也有，什么到这整个什么潮州、整个东港、林边、兰州什么，我跟你讲，真的很好，而且预算总经费不会比你高铁还贵。啊，如果真正大家拢雨露均沾，站那么多，大家都很爽。不然你回去，如果是除了你家刚好是在屏东的高铁站。站边的人有利而已，其他的人还要搭计程车，还要搭转乘，其他的公共这运大众运输，甚至自己的轿车都不管怎样都不方便。所以我感觉讲，未来的捷运是很好的。啊，捷运好，安吉的什么？我们宜居的城市，我们是友善的城市。啊，你要看哈，安尼电扶梯设计实在无啥友善啊，无啥宜居，不怎么体贴我们的民众。不会是快乐的，我你也看落哈。安乐作协做了不了下一张，你看，市长、各位所长，我举这个例子，让你看巨蛋站一号，这个电梯只有上来，下去的都要走楼梯。哦，你再看下一张，这个小姐，我们刚好去不是在演戏啊，不是请她配合演出。哦，这个小姐为了赶时间。本正外欢喜的，要从这些电梯下去呢，啊，结果一看，哇塞，电梯是只有上来的，没有下去。他悻悻然的，真无法度啊，又提着，还好这个行李箱不是很大。所以我跟讲的意思，应该所有的捷运、电扶梯、手扶梯，全部应该双向的。这样的两边拢双向的，不是这样啊。再看到只有电梯都这样，你不管电梯都是一个。很不方便，很不宜居，所以我就拜托捷运局，拜托交通局，好好的督导未来的再规划，竟然，哦，尽量把所有的各线，不止黄线，应该能够做双向的，能够做电梯的，能够做电扶梯的，都能够给百姓方便的一个搭乘空间，搭乘的设施，大家这样不太爱坐，不然你说光是运量怎样，哦，在那自然成长很慢啊。如果做得温馨一点，好，这个请市长简单回应一下。请市长回答。好，谢谢议长，谢谢周议员，那感谢周议员的提醒啦。那捷运黄线目前还在可行性的评估阶段，所以我想这一些建议未来都可以纳入参考。但是很多的捷运站其实因为它出入口老实说还是会空间限制啦，麦公南高雄啦，我常去台北坐。
台北捷运，其实也是很多的出入口没有双向的这一个店铺地。我讲的是现状，那但是我也希望未来这个捷运黄线在规划的时候，如果空间上面许可，当然应该要做到更便民，让人家更容易亲近这一个捷运。那我希望这一个捷运局在未来规划的时候，能够把这一个好好的列为对好好列为这一个参考。好，如果没有的时候，那时候应该就用电梯。哦，用那个升降电梯来。无障碍的这一个电梯，我想每一个车站都会有啦。哦，这是必备的。不是在没有的情况之下，不方便的那一侧应该就是电梯，因为电梯就没有所谓你指的那些空间的限制那么严重了哈。啊，希望好好规设，真正的做到宜居友善的城市，好，这个理想境界哈。再来下一个，南两公园绿地赶快开辟了哈，这有你列入。参考，再下一个，右昌森林公园南侧的公厕，我想说民意代表讲啊，公厕哦，应该是要指里面的设施好不好？真的想到这些要争取公厕，我还以为是周中站这些。我上一位的我们李顺进议员，他也是刚刚小港区的养生公园，哎，许市长你答应要加阿萨里啊，我想这个同样的。我们右昌森林公园比那个养生公园那个只是三四公顷而已，我们右昌森林公园是带状的，总共十六七公顷。啊，那要公厕啊，我们这也是要公厕呢，啊，这画多久啊？哈，啊，这边不是说右昌森林公园没有公厕，而是它公厕全部都挤在南，在北边，北方有两座哦。你按着大家看，这个带状公园有几个里啊？哈，来再。下一张啊，你看从最北的仁昌里，再来宏昌、嘉昌，在秀昌里、宏荣里，还有一个庆昌里，拢总六七个里。在这北端哈，在嘉昌路以北的叫北侧，有两个，啊南侧460公尺那么长的没有，840的两座，这个叫做行政不公平。我刚刚讲的行政公平。按说无为公母因缘，要行政中立、行政公平，还有行政程序。啊，我们陈市长，哦，现在陈秘书长他也答应说要去看。当然，附近有一些意见，他意见不是反对，他是好好的设计。啊，我想面积过，再下一张。哦，再见。啊，再请许市长，你回应一下哈。请市长回答。谢谢议长，谢谢周议员哈。我想其实，不，我先讲结论了，也不要哦。周议员刚刚讲寡税吧，哦，这一个部分我一样请，跟那一个刚刚那个养成公园一样，我一样请。卡拍水龙，这龙拜托去的杨副市长，哦，都可以协调。那这个刚刚那个图其实也看得出来，那周议员其实刚刚也都了解这一个问题，因为南侧的部分比较狭长啦，对，哦，啊，一些公厕。其实看设在哪里，老实说，因为它比较临近这一个民房，所以其实哎，有一家意见，过去有一家意见啦，同步应该共享的。好，那是不是这一个？我想这一个部分哈，我还是一样，跟养生公园一样，在对议员拢无什么大水吧，我一样拜托哦，我们杨副市长去协调跟评估，哦，好不好？谢谢啊，跟许市长报告，其实我们上个月啊。哦市长，我们上个月公务考察的时候，许副处长就已经原则上，他本来是最多意见的，最多主见的，不是说反对意见的，他是最有看法的。他也蛮认为看看讲，哎，周远真的讲的有道理，你继续反映，我们就会协助帮忙。跟你讲说，底下已经不是说你强迫由下由上而下用指示的。外公指示的，到时候还是会反弹，不只是百姓反弹，连他内部的就不愿意配合了。啊，其实底下他也就看了，真的位置各方面都很适当了，他也了解了。以前可能开会的时候不甚了解，没有去实地勘察都不知道。啊，说喊那么久了，我就谢谢许市长，哦，这个明察秋毫，我想你担任过研考会的，一定有这个智慧哈，哦。再下一个，我们。我一而再再而三的，我讲我三十几人讲出来哈，我们偏远地区社区都没有综合多功能的活动场所
活动中心设施，一直很不满，我到现在还是很不满。因为我的故乡，我祖先的故乡就是南田里，叫高雄大学。啊，阮遐祖先，阮遐的乡亲提供遐济土地，包括阮家己，给高雄大学设了一个83公顷的大学，很多公共设施、道路、公园、绿地等等的，我们全部都帮忙了。结果要一个活动中心都没有。啊，您一直这样子意见，一点嘛讲啊，啊，那我们结算都还不知道有没有赚钱，怎么可能会这样子做那个？我想坦白的，包括林前副市长，也是我们优秀的乡亲，林仁义副市长，也被骂得臭头。做了副市长，对地方没有什么多大。我现在当然有贡献，但是没有达到的乡亲的理想一样，很多一些闲言闲语。啊，当然民意代表也好，行政首长也好，做不好都会被那难免的嘛。但是在法理上各方面空间啊，什么财务方面，高雄大学哈，还赚真济，我实在歹势讲，花了。只是说还没结算，因为我们只有十几年嘛，不可能马上结清嘛。但是要设这些活动中心，应该是易如反掌的，而且天地良心、天公地道都应该做的，应该回馈的。啊，你做做了后嘛，对你以后的土地嘛有帮助呢，因为你公共设施完善，大家很喜欢，老人家也喜欢来，因为有这个长青中心。哦啊，各方面青少年也有青少年的活动，因为我讲的这个综合活动中心不是只有老人在那边什么歌唱会，不是在，不是在里长办公室里长的这些什么一些这办公场子，不是那样啊。那个 case 哦，那个眼光跟那个整个水准就太低了，应该综合性的，包括你说的长照的什么儿童福利中心的，你什么什么这个育儿托儿托婴中心什么都可以在里面。从小到大，从幼到老都可以的，活动的，不管你动态的、静态的都可以，各方面，底集会所的，从民政局、社会局到其他的什么局处都可以。市长，你是研考会，啊，你真高，这个什么规划，哦，在这考核研究这些，我想你研究很久啊，十几冬啊，请市长简单明确，哦，这个。我想的偏远的，包括蓝田、中心里，还有我们土库、青龙里。请市长回答。好，谢谢议长，谢谢周议员哦。就是因为我担任过研考会主委，你也知道，过去这七八年前，哦，我在研考会每天被这一个监察院在追这一个闲置空间、低度利用的这个公共间，那其中有一大项就是我们这一个民政单位各地的这一个里活动中心。坦白讲，利用率不高啦，哦，所以基本上从老实说，从中央到地方那个时候开始，其实不太赞成，希望再去推理活动中心。哦，这个我希望这个背景让周议员了解。但是时代已经变迁了，哦，时代已经变迁了，甚至包含我其实很赞成周议员刚刚所提到的多功能，不应该是一个单一功能的，那个真的很容易变成文字馆。多功能。好，哦，那未来其实一方面配合这一个土地同化的这一个进度啦，哦，那二方面去评估这一个当地，哦，是不是能够配合这一个长照。或者是这一个托育的这一个需求，去把这一个需求真实性的我们去满足，看是不是我现在也不敢讲说好，我一定要新建一个活动中心，但是我想各地在未来长照跟这一个托育的需求，我们当然优先会想说，是不是有现有的闲置空间可以来利用？啊，如果没有的话，我们如何真实的去反映这一个民众的需求？我想我们会来做这样的一个评估。但是拜托，今天麦克叫。阮去迄个里活动中心啊啦，不是，哎呀，不，请坐，市长，讨论者，我刚刚讲的是综合多功能的活动中心哦，社区的，不是里的，不是里邻的了哈。像这种以前里集会所 ，no， 我的意思是以前他们可怜到现在都还是只有里集会所这种闲，这不是闲置的，这个许市长。这种不是闲置而已哦，
这种叫做气质已经都是不是文字馆已经全部关在那边了啦，被关了，被废弃了，哦，不是闲置是废弃了，因为是王前市长时代的，是各种规章讲的，他们现在的空间只剩这，而且是庙的庙场，这个也不是你们被检讨的啦，市长，这是叫做人的庙善，以前都可怜到，你看那个所有的在下一张。这些都用庙宇的嘛，你看就在这个，全部都是庙宇，他们办老人活动是参会，老人营养供餐，全部都是在庙庭的旁边，这东西，我讲我们可怜到偏远的乡镇，我们偏远的社区都只能靠宗教的力量来协助我们的政府力量啊，我们做捐赠了那么多土地，做这一些什么区段征收。啊！你那样子底价地底也无要用，难怪我们这个林前市长也都被批评。啊！你嘛是小瓜公公，真的是很不公道。哦，当民意代表那么久了哦，有时候看不下去了，所以市长我就拜托你好好的研究、考核、发展一个新型的多功能综合活动中心，不是叫请你盖那些什么里集会所了哈，或是这个什么里的在办公室不是哈？再下一个 BRT， 我们公车捷运，我拢在做梦哈，我讲梦这个许市长，我在做梦，我们的轻轨捷运有经过到我们的中华路美术馆园区之后，在大顺路跟我们中华路就有交接，啊，中华路往北就会贯通到我们的新台十七线。新台是西线，如果现在做好了，就可以做跟我们 BRT 连在一起。BRT 其实是最好的一个，你正看到讲 MRT、LRT 哈、MLB 啦哈，这是缺了一个 B。现在美国职棒大联盟都在那边打那些美国职棒联盟，那个简称就是 MLB， 按这么欠的都欠 B， 以前都是 MRT 啊，什么 LRT、BRT， 哦，这些就是。公车转运的这些系统，啊，有一些是大众运输系统，有一些是轻轨、轻运量的系统，啊，这是公车运量系统。啊，我讲这真好，经费节省，而且使百姓我们搭车的民众喜欢搭公车捷运系统，因为它的站体、它的整个运距，也就是它的整个。不是电联车，它的整个公车，两节的公车，哦，那个都比较新颖，哦，比较安全，各方面我想真的很好。希望许市长跟交通局重视这个区块，哦，我想陈局长，这个你们已经有规划，我们中华线是第一条的，这很好，衔接我们新台七线，啊，请市长答复一下，请回答。哎，谢谢议长，谢谢周议员哈。我想这一个部分 BRT， 同时也是整个都市的大众运输非常重要的一环。那我们会全力来推。但是在这边我也跟周议员报告 ，BRT 跟 LRT 就是刚刚周议员所提到的轻轨，都是专用路权。我真的希望大家慢慢的让这一个城市的大众运输的观念改变，某种程度让大众运输的这一个空间能够增加。你即使你 BRT 做下去还是会缩短、缩小这个私人运具的空间哦。但是我跟市长大家沟通一下，中华路是60米到80米的，你那个我们大顺路只有25米不到30米的，人口拥挤、人口众多、商店、个别的路线当然要个别下去调整，没有错。但是总的，我希望大家能够共同建立这一个观念，大众运输的路权优先。市长，我安那讲，为什么这一段轻轨捷运四期段，要讲地下化？你看，你 C1到C14，那些什么到你的临港地区，你的是亚湾区，或是你那些什么会展中心，我都不跟你反对的。但是这一段有一件，啊，你哪讲 LR 这个 BRT， 因为这个是，新台十七线是40米，然后中华路是60米到80米，绝对都够了。不会影响到那些什么
什么什么忽然间路道路给你缩减，其他什么停车空间，什么什么脚踏车的自行车的。我跟周议员报告，不可能没有影响。哎，你只要要设一个专用路权在那边，不可能没有影响。微乎其微的价小，我的意思是，哦，是不是哈？好吧，哦，就拜托你好好重视这个了哈。我们会就全力去推这个 BRT。好，谢谢哈。那再来，半屏山国家公园登山步道木栈道更新哈，要更新，这个要更新。他们有在做，希望相关单位局处再继续看图就知道哈。好，换个大桂山的已经做好了，再下一个大桂山做得很好，赞。再个半屏山的李立道的，所以半屏山的这些登山木栈道应该要赶快做行政公平哦，请相关单位哦追踪一下哈。再下一个是这样吗？大右昌地区、低洼地区哦，跟韩局长哦，水利局的，这已经跟你讲过很多了哈。我想大右昌因为是比较低洼，所以有很多淹水的地区，好好的解决哈。必要的时候，金孝路该做截流，该做分流哦。看图哦，下一个哦，这个金孝路这个整个，你看右昌二巷的哦，这个都会积水，右昌这张。中泰这一带太仓街，我希望透过新台支线在做的时候，中央如果有必要的时候，就中央相函，应该也要把它规划啊，相函排到我们的这些德民路接近去我们的西区排水沟哈。这韩处长，我就拜托你等一下再答复，因为时间的关系了哈。再看有关相关的哈，我讲最重要的。我刚刚讲过，我们铁路地下化很不容易，花了1000亿，把整个高雄计划、什么左营、凤山都处理掉，所以该打掉的后铁路地下化时代，该做的除了市容景观那些历代历壤之外，我想很重要的就是那些天桥、路桥、地下道不要的都应该要清除掉，使所有的路况都能够改善，土地都能够好好的善加利用，商家的生意都能够兴隆，这才是我们后铁路地下化应该做的。还再下一个，哦，后面哈，哦，有很多提到的了哈，希望相关的单位处理哈。再下一个，再下一个，好，这个我讲过，高雄县市合并在1999年底哈，民国100年。县市合并之后，市长，高雄大学是一个区段征收的特区，桥头新市镇更早也是内政部营建署做的，桥头新市镇第一期也是用区段征收，但是两个区段征收，一个是属于高雄市，一个高雄县，高雄县市的区段征收区，另外有农业保留带，也就是。没有办法的那些过渡地带，如果没有办法衔接，其实像管区合并就是要你做这接骨的工作，除了铁路地下化把它消除那些铁轨之外，就是把县市没有办法缝合的就把它缝合在一起，包括人武、哦、我们那些八卦寮那边有八德几路要上去高速公路的那些匝道，应该要增设匝道口，解决交通拥挤的问题。我们整个大中荣总路哦，三民顶区顶金一带，那个整个才能够交通疏解，这个最重要的就要做这些。所以我还要跟你拜托，你这个月都研考会的应该做好这个。两个区段征收区、农业保留区还没有开，应该把它开发，一样透过整体开发，把它区段征收或是专案重划，当可以达到繁荣地方跟进步，改善市容景观跟交通。啊，这更重要。养工处我想有很多建议啊，水利局有很多建议，譬如我们养工处德民路上的木棉道，哦，木棉道。整个木棉道树都应该把它迁移掉，哦，种其他更适合的。那、啊、以后
就避免你们在抉择的时候做决策，不一定要重大的。你说哦，我该该多大，我该该决策。你包括选树种，你也算了不好，一熬串根呐、啊，或是整个会开花结果那个错位，或是会飘了一大堆，造成交通阻碍，甚至危险的环境脏乱的，那些都不宜的。其实那个树本身是无罪的，是我们人做的不好。再怪罪到树，实在是不公平。我、哦、希望大家都群策群力，哦，哦，这民意代表也好，哦，这官员也好，都是缘分啊，没有当也是另外一个福气了哈、哦。所以我想，希望大家做什么像什么，把我们高雄市政做好，把我们高雄市的各方面发展得更理想，这是我们大家共同的愿望。希望大家共同努力，哦，高雄加油！谢谢周中站议员的质询，休息10分钟。